Tander Sochertung and Zichtina Dixilhum Marajerba Consort Tanderton Beach Charmbe Sember and Doba Tamchiden Deres Warden Savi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Zuni Quatin Simburgoni Gibzonti Casson to Jing to Salad Solo Conzon Dorsima Gara Heresa Pamacara Jimbanya Herga Sozernonia Tirtona Jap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 Zolan Zibi Jantum Chornitan Tugilon Tomian Bim Tungava not to the Tambera Ribi Terjuchan Corndi Chukar Tobil Honchinepa Trimid Godzira Javla Solvan Hishak and Ginedola Gypsy Trimid Godzira to the two terms of the Wodasalan Honchin and Namki Naljeropa Jigmel Bi Javla Solvan Proban Jictina one sugar to Jim Triller Draw Tarle to the beat in the Honan show and it's a Dondon Honchin and Aljeropa Jimmy the Jelly Nyakara Solvan Shirter Jelly Tibo Javala North Tribune one sugar cower Someone pumps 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idia one for Solvan Toma Dirksene Boton Mantel Manrungun Sumandon Zedepa Savlama Dirse Chuji Stambini mi Javla Solvan Sam Sochelan Korungon Jerembamala Kanuzan Churkiston Bal Honchenepa Ringardan along to the Zobalim Direstel Virmidanga one Boro Solvan Tongider Gombi Shenleva Semlapo Simnidericton Jinbi Rangel Aston Ranver Gombi Trotserni Pata Herjuletinium should bow Odomir Jala, one Bereshan Chivcha, Quatambi Jalmson Sons of the Pa, Salami Javla, Solva, and the Casson to give and give love dosol. Tongider Gombar to Bereshan Gilo, Rixelorki, Jenkum, Salapi, Chuzodomitum Tanyo Bata. Kanza Churki Moro Sigho Steam Chotan Barnga Gibson New Distan Jalsa Quarta Dani Choman Soso Rankala Churtonaba Tartigo Dorjian Chansaran Gonzada Woman Chiji Poptrana Etiosum Sergi Kanjing Nid Ransom Chirku, one some toms of the ba. Savlama Namla Solvan Shifterazon Yelno Tabaton, Northern and be Simni the Torvaton. Vardo got a salaron, keep bar, Tiusum Dirsanam G 2G. Chindira Jita Tolver Shenji Lo. Nam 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o Yonto Brazobi Sanji, Skuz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 and Chanchimbo Compons, Kitsin Danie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which it Zobachimbo, launching Yantic, Mundu Tree, Consum La Mijalonta, Zindin Derni, Demdin, and Chabrashi Bala, Tomara Leton, Varta Zonton, Tamaran Jukton, Donsomio Bali, Titombo. Arlaton de son ni bar jonton chepa que camien. Ni bar jonton chepa la
Tamushi Mundro, Tamanangur Mundro, Yamlin Musi Chal, Nilam Poetry, Samio Pali, Titombo Sony, Niba, Tamanangur Mundro, Shabak kept. Tila Tamanangur Mundro La, Lam Tamchi German, Do Javsandrovata, Tabachim Bushan, the same Kilba, Gaskiner Digdub Jonwa, Dorji, Senhui, Gomdi, Tankin Source of Bamander, Debji Chixer Doctor Bakasili Source. Stobi qui rendit la chave Tabkin Tarsimba, Laminam Jerton, Tuyo Palais, Tombeau, je compte son nata, Tereng Kavser, Napa, Debje Chixer Doctor Bakasili Source, Shabak Capt, di Kamzon Lami, Jalon Nanga, Debje Chixer Doctor Bakasili Source de compte Sony, Tereng Kavser. Zimjin Tara, the picture of Bakasili, social back Camians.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爱曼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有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戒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有分为共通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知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圣道之即时皈依、屈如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生源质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自相续圣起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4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5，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而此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宣讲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我是他这样都是直接到处把这些里做啥事情的，对不对？这个他东部这都是这些，这些这都是我做嘛的，就是的啦，这个他的，here。你就是这个，他就是他的 hiram 你个清楚做那的是，这个卡森讲的，就是他个观念就是的 hiram 的观念就是卡森讲的山的，这个人他个观念就是的卡森讲的山，他这人个卡森那 hiram 个观念。今天所宣的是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那么首先要认识所端的思末，要认识能端。能端呢就有智慧和方便，方便和智慧。那么断的方式呢，就是有方便和智慧2种。昨天讲解的是以方便而断思末的方式，今天继续讲解以智慧如何去断思末的方式。我也对。这个这都是这切到就把可是里做生的他就是的是的，都是这切到就把可是里做生的的就是这个就都是这切到就把可是里做生的刚就过那里呢，这都是就过那里。这都是觉得的，他做刚做过的事呢，那去说那么去做的，那么一做不得你的，而做过的事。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质量是什么？是断法。断的是什么呢？断的是思末。那么思末积累什么质量？就是有限的福德质量和无限的智慧质量，圆满此2字的。我也对。这个都这个，但是娘是，但是这个他们确实的，这把娘们些给我讲的，都是就把的，从你
族系列人的逻辑个人自己个样是两个有那么的些。我们现今所实修的正法，就是断除私末，而且圆满二字。除此之外，其余的法就是没有的。我也对。但到这个你们谈到这个真呐，的你觉得个断的呢？的你觉得断的时间就够些。现今我们打一坐，那么此跟断法，那么所实修的义都是一样的。我也对。的断的时就有的够够些。要认识此等是一个义，这一点要大众要认识的。我也对。断时的有够的够够些。对。他的我这个群的娘是林巴拉的家穷么个呢？家穷么是这个个的多么是一代的去的这么年个是。我们所实修的法实修知识，不应该就是很窄或者很狭窄而去修此法的。对。这个娘是林比较是国林路的娘人的家起来了的娘是林国是。实修知识理解和实修呢，应该广大而去做实修的。我也对。这个是那是的是呢。大家去的娘是林比较是这个家穷么的这是娘是林个有就定的这但呢的yang ki chabar chen tarta这个天南吧家里个什么他们知道这个去的这吧啦这个家的穷是这样子的事。总之，现今不管是任何人修持法，修持都是很狭窄的。尤其汉族弟子修持法知识，那么修持也是很狭窄的。对。这个家的亲子还是这个家求这个娘是连个这家求的是还是学单呐。这个让是可个啥啦？今年吧，娘们是比较是这家穷么的，家穷么的，怎么是这些？就让你们实修知识广大，而且讲解理解知识广大，再怎么讲解，但是你们在实修知识，自然就是说修持也是以狭窄的方式在修持的。对。这个家起来了是一东个，家起来了是。俺去拉玛人不去关键讲个。特送的还得当地把嘛都给谈了，那么不去关键这个去特送这个，其实个去的直接的了，家穷干嘛去，还是家亲的是去，等着送个有得是。应该广大，应该广阔而去修持。喇嘛仁波切大恩者以前在这个丹泽勇士金刚舞道场也这样讲：你们修持知识不要太狭窄了，应该广大而去修持的。对。这个空个送个有得，空个去的这个下地个，马来家求一代的去的下的这样这个下地个，这娘是连地个呢。但你们这个呢，大部分的家穷们的人生都是个得事。经常在讲解，我讲解法知识是以广大的方式在讲解，而你们实修知识完全是一个小园当中在看班的，在实修的，这样在做讲解。那么人不去听着说的，空个去的说的，这些个去东天上这个呢，家求这个去是空个东个有时，家求这个空去东个的。家去过那里子的个，这个多么子的，家穷么子，这个你们是个呢？这个里台湾的是，你们是的送过得是。那么仁波切讲解，经常讲解这样讲解，就是我讲解开示法的时候是以广大的方式在讲解。虽然在这样讲解，但是你们实修知识就越来越狭窄，完全在小眼睁眼当中，在这个就是看班子在修持。你们这送过的。这我嘛是拉玛仁波切关键这个送就领这，
这个有这个人家穷的是这个艰难把个年龄的了去的直巴了，人家起来了是这个去的马儿直直那什么的个，等样出来家去穷艰难把有个是。真是这样的，喇嘛仁波切档案者的教诫真是这样的。就是我也是这样让你们修持知识，是广大的方式修持，但是你们仍然修持知识很狭窄，越来越狭窄在修持的。哦呀，对，这个清楚些呢，他能个搞生意，손들个你的出跟过呢，他妈的손들的意思。这个你손들的一笔搞生，或者等再有喇嘛仁波切，那个时候办没当时呢。과든 침bur고니 지브선테 그선 특징을 좀 잘도 소르서 그래서 그 집적식 손들이 아 그 집적식 손들이 이디가 집적식 손들 때나나 아 따따 네 노아 노근 직된 아 주바 주지 샘친 아 그거 딱바 냥을 디바다 마덕반 코르와다 딱반 냥을 디비 코르와다 디 코르와 그 람다 냥을 디비 람 용스 zuba 탐치트 따르타 순디브 찍기네나다 디다다 따르타 그거는데 르자침부즈 소르완 디브코너리나 마르토 순디브 이코너리나 마르토 르자총총즈 그 순디브 이코너 마르시 比如说，我们在之前祈祷之时，我在祈祷具德上师根本如意宝，主卧梵丁莲花瑞殿上，大慈大悲恩中奢是我其经赐于三门得成就。那么祈祷之时，那么这个祈祷的祈祷颂当中就有外戚内亲，那么就是不尽的轮回和清净的涅槃，就是轮回之道和涅槃之道圆满就包括在此当中，而在做祈祷的。哦呀，对，这个活动在于那么就是这个呢的呢。신노아 노근직 때 나오지게 셈친 그 마덕반 코르와 딱밤냥을 낸디바 마덕반 코르와라 집식 다슨 그람 코리 람다 냥을 낸디바 그 조브산지 고모톱식 람 코르디 람슴 추 탐치때 따르다 과든 자유라마 시키네데 디다데네데 너는시 이다데 그因此呢，就是具德根本上师如意宝。那么这个祈祷颂当中，那么就外戚内亲，那么不尽的轮回和清净的涅槃，不尽的轮回之道和清净的涅槃之道。那么此等包括在此当中，就是一句偈颂当中，而包括当中在讲解，讲解也是在这样讲解的。哦呀，对，这是啥个呢？但是집식지게나 코른디에 나오트도 높트 탐치도는 식기네다나 자치오 집식지디나 자침부지 추샤거나 말도 총총지 추샤거 매기지 因此知道呢，一个祈祷颂当中就是人列道的一切法，就是很广大的包括在此中而在讲解的，而并非是狭窄的方式在讲解的。哦呀，对，这个dim chuncho ngek son tip di sarde taga chin namba tamchi ke tasan ke trinchin sawe lama la shang sallo se tsama ke tanmo ri jaran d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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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inchin sawe lama la shang sallo se wata ti trinchin sawe lama la shang sallo se tanmo ri jaran kafs ta ti chikne ta na trinchin sawe lama la shang sallo se tanmo ri jaran kafs 다 대른 그 쇼크 또는 용스 조바탐치트 디네데 너는 디 쇼크 제데 떡 시요는 거야 딜리엑잔트 그실리 속소세지 민스 거야 다또 냠린 톱고느리스 那么我祈祷完以后，同样的，你们在祈祷，就是顶礼大恩根本上师，不光是你们在祈祷，而且何时在顶礼。那么此时就是这一句当中，就是今天所宣的断法，完全包括在此中，而且是断法的记忆是在此中的。那么就是除此之外就没有的，应该就是以此广大的方式去听闻。哦，也对，
会那。但是个这个都能用是做吧，他们觉得真正在于那嘛来生产路，觉得他们就觉得个这个都用是做吧，他们觉得第那的那天会那满地吧没吧，个呢满地吧没吧，他们是个呢，他得个，他其实你第那的得个什么的，今天把来学习个呢。지난번 그真正在于那么来生产路是这个的家全部是的的真正在于那么来生产路是有这些。因此，这个断法的所有内容，就是在第你答案根本上是你们在核实，应该在已经包括在其中的，也有完全包括在其中，不包括在其中是没有的。我讲解知识是包括在其中的讲解的，但是你们就是把这个就是当成一个狭窄的方式而在做祈祷的。对，对这个呢，等你真正在于那么了学个基本把子。差特个嘛的，他们家从么子个，他们家从么子个，学生差呢，真正在于那么个人个日子，嘛是等你身体老个呢，真正在于那么个日子，身体的人个子了，学特个嘛的是。以此狭窄的方式做祈祷的话，那么就，以此狭窄的方式做祈祷的话，如般的就是说祈祷上司是完全做不到的。同样的，以此狭窄的方式去做祈祷的话，上司的加持是得不到的。也就是以此狭窄的方式祈祷上司的话，那么就是上司的加持就融入你的相续是很难融入的。哦，也对。这起来是呢，就真正在于那么的亲近的对不起，就有呢，从你左右呢是真正在于那么一那这个对不起，觉得从你左右呢是真正在于那么一那他的了引巴的大哥呢引巴的马蒂呢的大巴里的马的巴里，这个他那么来想在于告诉对不起，좀 속니 저거는 딸들도 시간 살고는 말도는 카르존 카르톤 와즈다는 식동 와즈다는 리스톤 와즈 그 시간 살나 그 고촌은 어리 그거 다 라마라 시간 살 소르왔다 라미신르부터는 그 질라시고는 라미신르부터对좀 속니 저거는 또 라미신르세네 더 런그 질라 런그 지지 더지 좀 속니 적탐나 더 라미신 럽신라 더 마이나 가르선 진진 자유라 말라 상살럽지는 더 상산 그 구암 촌들이 더 야총 못 팀즈리스 什么称之为当根本上师？就是顿然断除四末的，就是二字已经圆满的，如般的是上师为如而祈祷，但是没有的话，那么这个居住信心还是不居住信心。那么同样的，就是上师是顿断四末的，就是二字已圆满的，如是而去事，就是说事而去祈祷，而没有就是空口空的这个空心或者是空语，这样去祈祷的话，能不能得到加持呢？那么同样的，就是说上师是顿断四末或者是二字圆满的，二字圆满的以如的方式去祈祷的话，那么这个加持就是有没有融入你的相续，你的四末有没有断，或者是二字有没有圆满？如果就是圆满的话，那么就说明是你在如祈祷；如果没有的话，能断除吗？是无法做到的。对。라마라 소르와답드 라미 신럽드랑 질라 슈고나 신럽드 침즈르지나나 랑그 지지 드즈 좀 텀나 소니 족 텀나즈 예 손티게 더가 라마그 신럽지 마토 주지그 든좀 마토 소니 족 마토나 더가 라미 신럽 질라 마식네리스 祈祷上师而得到加持的话，你相续的就是四末断掉或二字圆满。那么这样的话，就属于是上师的加持融入你的相续了。如果上师祈祷上师而你的四末或者是没有顿断，或者说二字没有圆满的话，说明这个加持还是没有融入你的相续。哦呀，对，这个十三季节去的
dim是都是种是做你做些的因那些。总的这个佛陀的教法就是说顿断三摩诃、顿断四摩诃、二字圆满这样的方便法。哦也对，所有那里人个心呢用心的，那三几单把因此，人个心的人的力人的三几个单把心就是老有那么的。也如是所宣的自尽其意，此乃佛教。自尽其意之外，除此之外，还有一个佛教是没有的。哦也对。人个心的心都觉得，都是人个心的，人呐，都是人个心里都是没的，人个心的都是的，人个心的都特别爽的，这三几个单把的是。那么自尽其意，那么其意是什么？就是四末。如果自心就是这个末四末能断出的话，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佛教教法的。哦也对，这个。第那个的刚刚特殊的日子那个呢，那个的刚刚特殊啥玩意个呢？第那个的刚刚特殊的日子那，但你今年巴拉拉马拉苏人的云呐，人家起来了苏人的日子，人家穷干嘛就是，今年巴个人家穷这个苏人的云的日子。那么此观要和根本取决于何处呢？就是祈祷这个上师，祈祷上师之时应该广大去祈祷，而你们是以狭窄的方式在做祈祷的。哦也对，这确实是呢，你拉马拉苏兰的比较是，今年把个贪慕些的真正在拉马那上山路这第一个，今年把个亲自那是呢，人家专门这个上山。家从我这个亲自上山的人呢，拉玛是得哪些？这个你看是得哪些？这个人是就得哪有多么子样子？但这个你拉玛来推荐嘛，全是什么？假如是吃的，他们是个上山问的事。你们在祈祷之时是以狭窄的方式在做祈祷，为什么呢？你们在祈祷就是当然根本上师、顶礼当然根本上师之时，合掌而在做顶礼之时，你们把上师安立在前方一个殊胜的，而自己呢就是低劣的，就是留在这个上师的前方，以这种方式你们在做祈祷的。哦，也对。那么这个你话是我的那晓得的，这个我现在觉得都没人的那晓得的，这个你那么来讲什么事？人呢，拉玛来讲什么？这吃什么个子呢？几个这个那这个这个我是大概的样的事。他们这个我讲拉玛来生产这个过去那么的地牛生产的家种这样的事。那么祈祷之时，上师殊胜的安立在前方，而自己很低劣在上师的前方，以此方式在做皈依。那么这样的话，祈祷的话，好像是很殊胜的自己就是投靠给他的这种方式。那么这种方式做祈祷的话，这个祈祷就很狭窄了。我也对，这个起来是呢，这个心的那么呢，起码想起来的呢，心的你透过那么的事。以这种方式再怎么祈祷上师的话，那个你的心是很难调伏的。我也心得透过，这心的马头那上几个单把马里是，心的记得上几个单把里是，那是。心为人调伏，就不是佛陀的教法；心能调伏，才能算是佛陀的教法的。哦，这个拉玛几个是也提着，然后都么是马提着。这个你拉玛拉生产年纪的跟人过去打年，就是人家这个人大个，人家说么，他们这个这个心等等都不够的嘛，等等马他们呢，我这个三级单把用三个那的，单把端了单把里用嘛，这个人呢，三级拉玛拉生产个三那的，端了心等都不够的嘛，这个心等马他们呢，这个单把马的是。因此，这个呢，就是说，上师很殊胜在前方，而自己很低劣在这个就是上师的前方，好像是投靠的上师。那么以这种方式去祈祷，那么这个就是说无法调伏自心，无法调伏自心的话，就不是佛陀的教法。你们认为在祈祷，那么这个是祈祷，是佛陀的教法吗？不是，为什么呢？因为无法调伏你的心，无法调伏你的心的话，那么这个就不是佛陀的教法。哦，也对，这个。这都是的，就透过那么的事。以此方式，那么四末也是无法断除的。我也对呢，这都是的，就透过那么的事。
단 더 그 취면서 거는 이제나 네 탐지는 저 과든 자 라마 람보 칩지 지랑티크니 데 라마트 돈나 그니 활다 담바 드드 좀的从你做的是拉马子因那是那么因此这个以何种方式去做祈祷呢？那么祈祷，我在祈祷之时居得根本上师，而这个二中的，二力已经圆满的，也就是已经断死魔的，以此方式而在做祈祷的。哦，也对。第一个是拉玛老说完的，比个是拉玛是的人物是也了的呢，这个嘛是，然后是的安排是这个嘛是。第一个是拉玛个诺啊忙个那是的呢。第拉米诺啊拉玛生对这的，让什么个诺啊人那嘛都这个是，人的就说那拉玛是人物是有那嘛是。第二个是人个什么个我拉玛的有这的啦那的，是大东这的啦那相差的生对这的是。那么此时在祈祷之时，那么根本没有个殊胜的上师在一边安立在一边，或自己低劣的方式在安立在一边，没有的。而祈祷上师之时，上师显现为遮者，而自显现就是属于是自心的显现，心上就有上师的显现，以此方式而在做祈祷的。哦，也对。得到拉玛生对这是说那这个有那么的，人个sem个我拉玛弄啊的人呐。sem个我拉玛，第sem个我拉玛是有只弄啊的有只第我的啦人个sem个第个第他做的啦那的拉玛是就是说是那我打啥子个意思的，然后是真的那安排是我当看是看个这个嘛的，拉玛的那人个sem你现在是因当你个带有的呀，当你带有的，第他做的那的。ndo lama risi就从啊也是就是的ndo nga risi的我sem的是真正把个sem所的种子所的西面的过呢种子所的西的面的过呢第面的这个我的呢真正在lama了想着咯这第我的是大咱子一查的跟第的是让是可可呢的出的呢的从你让是可可做的呢的是那么祈祷之时，那么此时的上师并非在外的，而就是说自心的显现。那么就是自心的显现，此时有一个投靠的上师或低劣的我，就是根本无法区分的。无法区分的此面，看此面只是有个投靠处或者投靠者是没有的。同样的这样一种方式祈祷之时，人或者所，那么二者也是没有的。以此方式在看此面的知识，那么这个时候，那么此面的思末是已经顿然断除了的。哦，也对。第达得就考试就可能他工作了没下落呢，说的当然怎么那个说，得就到呢，从啊一旦怎么把心里所说的些那个得就用的是，个呢得就这个用的，但得就中个呢，做的个呢，从啊一旦怎么把心里所说的马屁呢，我他的得就得做做的是。的买呢，从啊一旦真把生命所说的写的，拉玛是那是人物是，这些就是俺把这些在这个呢，的弄啊他们知道，这是看人就是在话的得这些。因此呢，就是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顿然断除思末和比王当中的顿然断除思末，也就是说这个人所没有区分，那么此时呢就是顿然断除思末了。如果人所区分的话，那么这个思末就没有断住了。同样的，就是说人所没有，就是说区分，而就是说祈祷上师的话，那么这个上师还有个末的话，那么这样的话就是无法断除思末的。哦，也对。那那说啊，可能的。जीव मलारे बाग जे सेम जे जावा माहिना जे ngawe matset xiang yo de son ya跟那是那马拉人巴尊者如是所宣的，那么就是魔来心者跟没有认识的话，那么除这个之外，就是还是有很多魔的，如是所宣办的。哦呀，对，这 same 是mahina，就的son是下我们做son这个对不对呢？这是。那么同样的，阎罗刹女也说是，你就是这个心魔为心根没有认识的话，你让我离开，那我是无法离开的。
哦呀，对。这zona no pa yin so这 sems hina drwa yin so ya ke se jipsin malari ba ke jalni tuntu so ne rese 同样的，马拉热巴尊者如书所宣的，执为魔的话，就是魔就会损害你的；那么使魔为心的话，你就能获得解脱的，如是所宣的。哦呀，对。这个这的 no tarta kon ne no vision pomo datak no atam chita martona dak这个让了 no pa chi yon tokna这样的的来样的这个让了你知不道那样的人就是魔与这个罗刹男女相，那个如果为正午的话，那么就是此等就会损害你的；如果正午，那么正午此等魔的话，那么此等也会持于悉地的。哦呀，对。तो मलारी बाक नाम तने नाने ते अचिक टेक्स्ट मोक ताते जिस जों ले तिना ना तन सोन रेस कार्स मुंड्रो ना तन कमजम लामी जानलो ना तो सोन रेस 那么此等在这个摩拉热巴尊者的传记当中，摩拉热巴尊者收受这个阎罗刹女知识，那么在前行当中也如是所宣的。我呀，对。这大顿的这样的个呢。当这个去东部下地沟呢，真正在于那么了，像这路在他们下地跟呢，都家穷么子嘛的，家气个呢，气个是。因此，这个我们开始祈祷，就是当然根本上是知识。那么以此方式祈祷的话，很广大的，不是狭窄吧？我呀，家气个对到买呢，前那把个钱呢，在的。拉玛是亚尔蒂说的，你的那个杜莫这个，你讲过的呢，家是吃钱子，得家穷的可能，这个得是就特别样个，做你做特别样个是。以你们祈祷的方式，上师很殊胜在前方，而自己很低劣在上师的前方，好像是投靠的心事。以此方式祈祷的话，顿然能不能断除私魔？二字能不能圆满？能不能圆满呢？我也对，先真他们去。zonzan sosur de shida de korwan chamson dat zonzan sosur de shida de dat yonri na dat singdu jita jer don singdu zonzan sosur de shida de shonri tauche taro de zon dat choggo se de taro zonzan sosur de shida zonzan sosur de shida de dat cholu ya kasi 一切众生就是二智区分二所，或者是二智区分以后在轮回当中漂泊的。那么同样，这个魔也是二智区分以后显现魔的。而我们现今是要断除这个魔，断除这个魔。人所区分的话，那么你们这个魔人还能断除吗？哦呀，对呢，对呢。拉玛是这样人几块子，像让是这杜莫像啥的，总是说是的些啥呢？总是说是的些啥的，这个拉玛老说话他们那个。那么祈祷上师之时，上师很殊胜在前方，自己很低劣在这个就是上师的前方。那么这样去祈祷的话，人所就区分了。一次方式祈祷上师的话，你这个魔能断出吗？我想真正在于那么了，想查罗子，想查这个短的这个的，都是做过的呢。这个你听老说话的，这个推荐上来个我这个都是他说的是说话的。但那么亚尔蒂说让是说那什么说是都是的，这个他那么老说话的呢，都是做看人个是。我们祈祷上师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要顿断私魔，而就是祈祷你的加持，而且是断除自己相续的私魔。而祈祷之时，上师安立在前方，而自己在一方，这样祈祷的话，能断除私魔吗？我这呢，这是这个，他真正在于那么了，想查罗这个告诉人个心啦，那么真对这个我呢，那么的弄啥子有劲。第那么真正的心，说那那么心是，这就有那么的，这人个不晓得的那么，就那么。第告诉第从啊一那么的，那个怎把个心那么真这个心呢，说是的，就面的啦，就面那个我的了，第的上山呢，他做son子呢，越面的第三的跟都是让个个的全就那，这个那么老说了，他们那个都是让个的呢，那米心那个。
那么祈祷当然根本上师，顶礼当然根本上师。那么祈祷知识，那么此时就心中的显现的这个上师，那么是心之外无法安立一个上师，一致方式去做祈祷。那么祈祷知识，如果除是你自己安立的话，那么就是安立了，就是人所区分了。如果没有安立，就是显现的上师，除此之外就是无法安立去方式的话，那么上师的加持也能融入你的相续，你相续的始末一致方式也能断除的。对。다들인디고는 전천자유라말라 상살로 이제 지그 춘 전천자유라말라 상살로 이제 지가 뛰네다나 다르트 chút 용수 바탐 지그 돈도 뛰네다데 디다 요크나 더 요너리스는 말이나 돈라던 디다그나 더 요너리랑 요카카이는 말이나 디 더지 chút 니바데因此，这个是顶礼当根本上师之中，那么就是断法的所有内容就包括在之中，并非是说是包括在这里，而是真实一的，而且它就始终就已经居住，就断除始末的力量也居住的，而并非说好像是居住吧，这种方式不是的，它已经完全居住的。对，这个。라마름보치 과전장가 뜬득송었다. 회나우치가 돌즈 치라오다다 단디네나 더 자원랑 근데 착서든디나 차연립 지진다 팀즈인 마리스 돈라는 티 들주 좀씩 니바다다 돈라테 요너리스 또 요메요 처처가 뛰다 데르타스 그 추즈 냠슬렌 소나 테오치가 추데 르자 침부스 코야모스 코가 뜨거지 쳤단 친 진이된 친단 코는 팀즈인들은 팀 자초모스 그 추든 줍디 뜨거 맞아 줍 추든 줍직的 이런것도 왔던 고르네리스 因此，这个呢，喇嘛仁波切当然这也讲解过，就是那个一个石块，就是这实际的形成就在石块当中，就是不是这样子口说而已，完全就是说此当中就是说顿然断除始末的意义就完全包括在此中。那么包不包括居不居住这种顿然断除始末的力量，包不包括你们自己去详细去思维，再来去理解一致方式去修持的话，那么自然就这个修持就很广大了，如所有之和今所有之就很容易就得到了。如果没有一致方式的话，那么自然修持就很狭窄了。对。더더 그 고아도 말론 차디기는 더 제가 정말 친남바도 알림반다 리트 자초문다 알림반다 추드드 드므 드고는 추드 영어딱 봐서 드마히 는다 알림반다 리트데 근데 얘는 고르죠 팀즈리 다 니삼질 하우드르 머냥게 말아 지금 차가 참온다 저거 추드 말아 자침부준 줍다데 양모시 데데 추서 신름나 냥구삼디 담마서 차라 gond아지 친남발 시 못업거시 因此呢，你们修持就很狭窄，很狭窄以后就越来越愚钝。我只是清净的修持方式为人掌握以后，那么修持就需要很长时间，就会越来越低等。那么因此，这个我是怎么想的呢？就是以广大的方式让你们更加聪明，那么更加居易的时候，但是讲解真是很难，就是开启此门。팀자즈 맞습 싫나 쭉 다타우차 때는 속속 거슬리 속속 최소군으로 돈자즈 싫나 팀자즈 됐어 那么总的就是说顿断始末的古沙利积累质量的意义讲解的话，应该是这样的。야 다 때는 니방 히럽 잡아지 뭐래 폼보 히럽 폼보 히럽 그 잡지 딱 싸만도는 다성이 공도 샤지 탐치달라 투다는 됐어 那么今天就是说以智慧，而就是以智慧去断，那么断云魔等，那么这样也是它的根本，就是今天所讲解的方式的。对，那pom波啦，你们是当真的觉得区别是的，但现在刚这个那些呢，那pom波啦，当真怎么办的？这个那些。那么以智慧断我执的方式，我们无必要断除内蕴傲慢魔这个我执的。对，那pom波你们是当真的就把就个那些，那pom波的当真的就把啦。 임돈 못했지 곰바 띠응옹경와 쇼바가 요나 감 요너리스 那么就是
断除内因傲慢魔的这个方式呢，虽然有直指般若的意义，通过修行护持其境界，以心为真上的境界，那么这种方式是有的。也对，大体能当真的就写了。임돈 경업 잡고서 임돈 경업 잡지 탐이 지난 발랑 업 잡지 됐다. 곰바티 업 저지 탐티 임돈 업 잡지 다 곰바가 나 쫑거든. 그거 쇼바가 뭐 용거든. 그거가 따와 남카 비점 토나리 점제 웍선 외전 집고서 쇼바 짐제 라오는 집다데 그거 따와 안 들라는 데 야라 因此，这个呢，断除内因傲慢魔的这个方式，就是有直指般若的意义。那么刚才就直指过，对大众以般若的方式直指过吧。那么通过修行护持其境界，刚才所直指的，那么叫护持此境界的，以心为正上境界。那么心为就是要微细的驱舍因果，见解高入虚空，而这个因果驱舍细入粉末，如此般的要见解真上。那么这个行为因果就要微细去做驱舍的。也对，对到tarta个hirabji dudje chatsla yimto ngo tacha gumba ti ngo chongchel shopa ko wo yonwa so takchu que jona se gunre andar ta shayon ri jibar ta tan shayon ri tan yon ri tan kam dur ndi kafsan na te soksok kasili soksok saktsel ta nyoti zamz yon ri Tayoti Konate Kamder, Tertavla, Kodi, one of Shina, and Tertavandurna, Checkon Racing. 以智慧断除内因傲慢魔的方式，就是有直指般若的意义和通过修行护持清净，以行为真上，在断法的论中有详细的讲解。虽然有详细的讲解，但是此次在古沙雷纪律质量是以简而易懂的方式在做讲解的。对，那pompo啦，目的俺怎么当俺人怎么你不接下个得的因素。源于内在的蕴智为我，或只为我所，这两者就是所断的魔。对，他的干的是呢，接下个得的干的是那pompo当真的，pompo啦当真，你们是个当真的。Tanda pompo la taktan sanjita kya na te ne pompo rengketa puerna li ji pompo nderta la mugda te linda ngas ngayen zan ko na ngarn zan ba linda la ngarn zan te nga glis ko na nga glis nga sing du 那么所断的魔是什么？就是属于是内因的傲慢的这个我知的。那么就是什么是内因的傲慢我知？是源于内在的这个身蕴。那么这个身蕴就知为我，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我知的。然后这的其中的是呢，我理是知道，我是你中的是。就是如何指的是我的身或我以此方式在这个时候知为云的。对，我理我人真，我人真这些，就是我就是我知，我所就是说我的身体。对，对种的呢，得别人个他hirabji chasha ti我人真我。因此，今天智慧所断的是什么？就是我和我所知的，也就是内因的这个傲慢魔的我知所断的是此魔。对，他的这不是把啦，就是这个人是那人们的杂质的单来拍个人是。以何种方式去断呢？要把它抉择为无机理根的。对，刚这个的一般的pompo当西当他的当那西当他的刚的马着把的人们
namka tawarta tan la ta rikpa ka sepa yida tan la pap taga ti dagzi pongbo nga yang rikpa chaki sal chawa shukchi viva kachik jingak ka ramshi chanta chan la tiji chata yibim tsamma katok la asukpa takbe maanyit chan Rungubu tamchiki yenlu namkartav ramapsam jupadam talva chuchal londi chimbo yim hirb gipardab shimbi ramzanta tan la pab ne tertar tobi yihi ter jin tonjen kombatan tertar wan tob tamchik tagan tagum che chut chonzat tobagam manja nyimba songshen Jerum laughed Tamba Joneset Topar Namji Mapupa took the Zizia Varchita Mountain Beach in Namla Par Tongil the Quell T. Varchu the Nutu Ting and Rayon the Limbi Shuba Nyansa Rutulas Bandumba Till La Tartacono Chul Hirpchi Chapas and Jitterising. 观察所谓的人我与无云是一体还是他体，结果发现一体他体均不成立，决定我原本无机犹如虚空，以力而即所分析觉者犹如虚空的。作为我执着摄施出五云，粗大的婆媳正不分，细微的婆媳正方分，并对刹那生灭的自信从时间的角度、形状、相状、颜色的方面加以观察，结果一无所得。一切由施法的实相觉者为如虚空般远离眼识，离心，般若蜜多的自信之后呢，互此真无此理的智慧相续，并进一步修行，得受灌顶，实验清净，稍稍得到渐修卵相，或者即使没有达到这种境界，但是该诵的咒已经念完，修生气之地，消得顽固者，贸然而进，停而奏显，所有的障碍委员统统转为盗用，使委员变为成就，恶招成为辅运，再去往现地、神山等处，那么此就是以智慧断除内因傲慢魔的我执的方式，一次方式。ta tirta ta ngayil zambas nipoto no chefsak dit ngata ngayil zambak nipoto chindu chakon rizina pompor konzak nga sing dujita pompor nga ta sigreta na thadatsari nga sing dujita pompor nga le sigreta thadatsari the Shigtan Tatat Kantaya Majapa Dak Na Sing Dujitana Jimit Namkat Averta Tanla Pab Pablu the Turta Pabgon Recip Tombo Dak Na Sing Dujita Kanayak Targon Rikpak Sekgon Recip 那么只为我与只为我所这两者就是所断的这个魔，那么所断的方式就要观察，就是人我与无因是一体或者他体，结果发现一体他体均不成立，那么就是觉知为原本我是无机的，那么如是立而即觉证以后就是犹如虚空的，那么首先这个我成不成立，而且是以立证的方式而去觉知的。哦，对，那是对的。那是把的蓬勃那的是他的当然是他的刚的嘛这边。的那是对的，西里边那蓬勃那的西里边那西干嘛的？但那蓬勃那里他的那的那是就是要是那这样做就没的。他的那什么是这的讲呢？的那是对的呢，人家就没那南卡达的，但那怕过那日子。觉者这个人我与无云是一体或者他体，觉者真是，那么这个我，那么人我，那么与无云是一体，那么是也无法成立觉者，那么是他体也无法真的，因此这个觉真的我是无机的，犹如虚空般的。哦呀，对，他刚是当俺心里就是的，那蓬勃俺当是的，他的有没得他，这个当俺心里在这个当时。
Kona, nothing to get the Daksak, Zikan, Resina, Pompor Nat. Tea Pompor now down and a tap, Pompor, nothing to chicken, Zansask, Yell, Daksak, Yell, Pompor Narin. The Pompor Nalayon, Ragba, Chakis, are a Rigbak set. Travas Gavart, Sal, Travas on a short chack view. Dear Tam Donna catch sting around La DJ Chata. At the Pombo Ragba, Terta Tamsilla, Vietnam, Sama, Katola, Suba, Tabi, Manichan, Rubu Chutam Chiti, Yelu Namka Tav, Armapsum Jupatam Talva, Triple Blonde Chimbu, Yim Hirv part of Shimberam, Tanla Pap, Turk Tanla Pap Gun Racing. 以此例证而提出抉择，就是一体会他体之事。那么一体和他体是无法成立的。那么接着这个指我的基是什么？或是说基，我们就知为这个五蕴。接着一例证就是剖析，那么就是这个五蕴粗大的剖析证部分，那么细微的就是剖析证方分。那么最后对刹那生灭的自性，从而从时间的角度、形状、相状、颜色的方面加以分析，结果一无所得。一切有识的法实相抉择为如虚空般的原理演示离息离心。离心，般若蜜多自心，那么以离证的方式如是而去做抉择的。哦，也对。他第二道当俺怎么办？俺怎么比蓬勃当？你看的的这半些的介绍的马上就把他们这了，就是论的进步，他让人得单了拍。Ta tirtan la papa tinin la te telan na te stavasin tirtan na te stopi se gonrea tutri londe chimbo herbi pardo chimba tirtar stopi yihi tege te jin ton de ta kum tirtan de la nan ta wan top tam si ta te nyams vlan tiron de ta wa to gumba shuba 그 truth 정원스 톱싱도 기타는 다 고아도 뇽아 똑과시 건리 아뜨타라 truth 톱싱네 truth 톱싱도 고아 뇽아 똑과라 나타 만다는 챕터 찬스 요 기타란 truth 톱바신 뜨타스 그때 슈트 냠슬링 건리스 对我执和我所知的五蕴，就是以例证的方式抉择以后呢，就是远离眼识，那么远离离心的般若蜜多自性，那么这样就是抉择，就称之为是见解。无则真无的此理的这个智慧相续，那么就是进一步去修持的。那么传习和修持，修持以后就得到这个得受灌顶、实验清净。那么修持以后，最后对这个见解或者是修行得到卵相，这个卵相就属于是了知觉识或证悟，就称之为是卵相。那么，人呢？ Really? Or Tatar Totum Hatumna, one to Tamsi Tagda, the teeth and Nimba Sonshans, Jerem Gilhala Jones, Tamba Jones, Toba Namji, Te Tatagon, Shut the Yams of land that the Mupupa, Togz, Varchi Muntenbakin. par 통길때 통길때 깔바 통길때 하라 깔 디다소는 데 와르치 무트 때와도 띵은 어용들린지 तरतावलाते शुपा मर थोंगिर के चेतलान से गुनरे आते ला शुपा लाते अग्न्यांसा रुचुत तरतावला सोबाला ड्रम्बा यन रिस गुन रिस 就算是修持没有得到见修的乱象，但是说得到所灌顶、清净试验，该念诵的咒语已经圆完，修生起之地稍稍得到稳固知识，就要修持这个断法。贸然而进，铤而走险，所有的障碍为缘，统统转为道用，使为缘变成成就，恶兆成为福运，再去往先地深山处而去修持这个断法的。哦呀，他得了那的，他讲就成都觉得娘是连的蹲着的呢，他完全我就是连着的呢，他的没不把他当就是的得得拉苏巴他们去的哈，投资的些的，个呢，
tertavel ta quirna nyansa rutum sarton te tamchitelan ta njistar yonria njistar yojitan te harachig togzi yita de tawa te yatanan te ngo te stonda de te wirmit njitap tajin de timda gon resin 那么去修持断法就是应该这样的，唯愿障碍统统转为道用。那么越是危险的地方，就越去此地方，而就是以此境呢，就是与见解能不能相融，以这方式而去修持断法的。对，这个人啦，也当然，台湾个单有呢，这个往到当这个呢的大有呢是够呢，这叫呢的기름啦。 단차 토비오는 그 년사를 주던 좀 거느리나마 라던 좀 거느리 토지 거느리 진땀 그 토지 탐는 말이지 那么就是去往先帝，或者是应该与见解相融。那么此等的话，必须是得受灌顶、清净思验，而且稍稍得到见修的乱象，或者说生起此地圆满，这个生起此地这个修行已得稳固者，是这样可以的。不然到这种不居住而去冒险之地是很难做到的。哦，也对。 나는 전에 제가 자네는 팀인데 찾지었다는 네 어째가 나는 이네 라마람 부치가 논쳤다 쓴다는 소나요. 그 다 자기 하티 뜻으로 선다데 대 말에 뜻으로 냐 뜬들 거느리다는 지금 판내리 지게데 들이 대 칠린들이 찍어 말이네. 자라브리에 칠린들이 찍어 말이라 시스게 람모시 지미네. 치즈가 판네. 치즈 기바요는 찍어 말. 야시카이 데데 차리 대야선데데 뜻터나 선데데 냐카이 냐르고데시게 토지카이 데데 짜소메카이 데데 냐카이 야 넘모 쓰레던데 고르지르 끼르지르 그니나 시나 다야 셈는 저시는 딱고 뜻터는 나르던 거 딱고 요 많이나 아우 두가 다치 거데세데 팀세네 아까 팀다 디어 대면 그 카르 토지 이제는 말이지 比如说之前的话，前几年的话，喇嘛仁波切的主持法会，有些汉族就到这里参加主持法会知识。那么有些就是根本不知道他的目的和理由，就到石托宁。那么躺在石托宁的话，居意就是模仿。很多人根本不知道任何理由去模仿，模仿以后就。 他就躺在石托里，最后晚上回来以后就眼痛或者是头痛，以后就开始就怎么办呢？很伤心的。那么这种不居住见解乱象、兼修乱象的话，随意去这些危险之地是很难，不应该去做的，也很难做到的。哦的，这个차례 따와 다요는这个곰바 따와라 곰바 손 원톤 돔식 찌름 그 다치 단차 토비온 거구나. 그 뜻토는 소나 조금 직접적인 침주였나. 더 토지 돈은 뜻토는 소나 냐더들이 토지 돈 그렇게 니반난 거 냠린 그 니바요는이나 토지 돈은 제가 그 뜻토는 소나 다른 게 따와 나온 파르지 요늘이. 더 식성한테는 자가 코 당고 저거스 점선치고 말 코 당고 뜻토는 저거스 야시데 후선데 뜻토는 냐카이데 사가서가는데 책 어찌거는 치크 더러하 지금 팀스께는 정은 조사스께는 시 냐카이다 난 지금 말이야 도마트스 그 접하게 잡데데 고나 아니나 스케나 달래 지미 따치가 다 두가 있는 조만인 뜻토 팀서 썩어 다그 리스팅 저거다 지금 다른 남면이진다 다트트는 소데 그 나이던가 하워드가 시다 뜻자가 니바 미티근 라자 토지 고냔 말이지 那么有些呢，就是兼修也得到乱象的，也是也得到灌顶，事业也清净的。那么就是生起自己修行也得到稳固的，他对这个外在的机会很没有的，而就是修行有力量的，能转为道用的，垂先帝的话，对他的这个见解有增上的。那么这样的话是可以的，而有些没有的，那么就是外在的这，比如说石头林的话，有这个油脂的这个油味或者是骨头有臭味，那么有些就模仿，就是去这些先帝，又无法转为道用，最后就说就是说最后就染污以后就是出沙和染污以后就开始有病痛，病痛以后就认为这不应该去浪费自己的人生，本来是没有病的，有病的。那么此等是没有力量的，没有力量转为道用的话，不应该去这些先帝的。也对。
마스터야 단알 버칭 유튜브 링크는 다 톡지 거는 지디근 차키야 냐냐나 이데 다 버칭 유튜브 톡지 찍도는 말이지 톡지 도지 그러난 니바지 요건은 됐어 那么就此处就提到了，就是障碍为缘，统统转为盗用之时，就应该去献地，就是应该去用这个就是要居住力量的，不居住力量，你去献地，人欲去挑衅这种危险地的话，很难做到的。那么也对，人就我这个，他是后个那边在那哈过呢，后个那边，后这个那边的日子节个啦，后这个那边的这。 年的当然这，这个日子节个啦，得了去的万国的等于，这个日子节个节让的跟那边的出来日的这个切上的拉曼吉瓜这个根的那边的，这个地那边的拉曼吉瓜这个十个单的意思。 那么就是葬地的话，比如说王子的这个灵位，灵位就画上他或者写上他的名字以后，749天就在这个灵位之上沐浴或灌顶。当49天结束以后，把这个灵位就是过上以后，就是交给一个很殊胜的上司的。那也对不对？他会呢，第那边的年的这前的这个年的这那边在那这，这个日子节个啦。 去些万个，这个是这些个常常的跟那日的，拉曼几块这个是钱就个，拉曼几块这个是钱上的个，为了按照这个别人他按照龙口人吃单的这个嘛的，当工的第那种叫可拉曼几块这个根本的所谓第前的后的另安把这个那这个这样子人呢，他这个大人呢，啷看呢？ 公办呐，就是没进就进的，大拿进的，这个人呐，那是叫可的，可是啊，讲我那也是这样进的，对不对的？这个另外把个他现在的这个对不对？引导的是。 那么就是在这个灵位上，王子的名字写上以后，749天就是沐浴灌顶。那么最后49天结束以后，就是说把这个灵位就过上以后，就交给一个殊胜的上师。那么以前的话，就是根本没有车或者是之类的，骑上马就是骑上马去送的。如果这个就是王者是一个罪孽很重的话，那么这样在途中的话，这个马也会去说，腿或者说总之又会出现障碍的，比如说送这个灵位的人，这个杯子灵位的地方也会重，就是出现这种障碍的。那基本上有的，这个会呢，他当然那些切了呢，这个当时个面是啷看呢，这就是个在家人头上送的呢，这个第后的顶着透明的，顶着这样子呢。 都是个是同的呢，都是啊，因为被你拿的，因为你喝的，因为做个个开的，因为门都不用的，对不对？俺把用进来的，对不对？引导的是。同样的，比如说送这个灵位在途中到一个家去，就比如说这个王子就是没有投身善趣，就是仍然罪孽很重的这样的。比如说在途中到一个家去喝茶的话，那么此时这个家中要么就出现病，要么就死人，或者要么就家主会死亡，总之是所不欲的都会在他们家里出现。对不对？这个他。 或者呢，俺去这个那个他们去根本那等住那边去了的个呢，哦，这个他苦的那个，那边他现在对住去我这样子，那边去了啥？ 대래 콩고 탐 맞췄겠네. 너서 다 지금 뒤집 침보 잔스 그 너서 치료하사 그 또 어떤 좀 다른 일이 있어요. 比如说以前有些灵位就是带到长家仁波切尊前知识，那么有些说这个王者肯定是罪孽很重的，就是被有些不是，或者说这个罪孽很重的，就是今天打坐就是不是很好，那么这样做过讲解的。对。 第他做了这个爱人不去个签字的，那是他们另安排这个是个人对住签不签啊？他这个他们在用这个，当不那是他签用这个呢？这这个爱人那是这个王室的领的这个王室的领那是王室的领才这个呢，可。 링안 그 와르치 요너리다 와르치를 누트브스 블란데 와르치 와르치 누트브 블란데 와르치 블란데 그
티 노바데 치는 말이서 노바데 치는 말이서 저까지 좀 보시게 뜬주다 원시 렌진데 뜬준자다는데세 那么此事长干仁波切是怎么做的呢？就是说这个恶孽的或者罪孽很重的这个年位，一次年位就会收拾灌顶的。那么收拾灌顶以后，虽然这个年位就是有障碍的，但是这个障碍就转为盗用，而且收悉地以后，那么这个障碍就无法做到损害的。然后也对不对？우체가 다선 우체가 우체 워다인데 되면那边是当然有别哦当然要切嘛当然少少的那是当然少少的是做单的那边做单的够那边做单就是开始不这个那边做单的嘛那边也是切的我到我讲的我是怎么来的这个讲的那边可能把这个玩起的我就是来的可能我把个等你出那嘛的是 那么其他人不会哦，就是这个年位放在下面，就说是视为很肮脏的。那么长干阿仁波切根本不会这样做的，就是这个肮脏的年位就是收拾灌顶。那么这个障碍就是收为悉地以后，这个障碍就无法损害到他的。哦，也对。这个长干阿仁波切个拉玛仁波切等着说，这个那边个叫那个上边，当马拉旺是弄的呢，这叫那马里说，都说大这些。长干阿仁波切对喇嘛仁波切讲解也是这样的。你认为这个宁位对你有损的话，就是因为这个宁位就是收悉地，收悉地以后就对你就无法造成任何损害的。哦，也对。对面这说单的，会等着是讲呢，你把有那是因那玩起的我就是练。 他们那里练过那的是，因此，这个有能力者，这个障碍可以当做悉地，可以作为悉地而去收取的。哦呀，对，他的你把面这个让的那的是那边过同着呢，那么面这个哪通的是？如果没有能力的哦，是这样可以收取悉地放在头上的话，你就会病的。对，个啊。 lama rambuche ta khani ke jawan da se gunre ta khani ngoma paksi maksi khani mare shuso ka ka anne ke khani da se gunre tim zge tan ndi sat sa na zge ndi sat men yalo se zge tawaz yo des 那么喇嘛仁波切有一个不是就是一父一母的亲兄是堂兄弟，那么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叫亚洛的。tawaz这个有块大嘛呢，拉玛是这个这个拉玛是个根的呢，算是，拉玛是个根的呢，算他说这拉玛这个当然强基比较少，这个强基比较少，他说这亚罗当然算他说好做那个的强基在满足吃着，强基在满足做那个的，亚罗个强基做的吃做呢，这的我这个是比较单的是。 那么是一位神众叫亚洛，那么去夸塔玛的呢？夸塔玛的一位上司，那么去见这位上司之时，进去见之时，那么这个上司的野户就放在这个边上，那么他就靠近这个野户去见这个上司，这个上司就说太脏了，这个野户太脏了，不要靠近。那么当时这个亚洛就把这个野户提起来就放在头上了。哦，也对，新国头上，我头上参的呢，靠个人，你瞧，这是哪等的？ 这亚罗是就打算看，对身的看着的。等你把面这个这里的那的看着个你有就那的是。那么最后就是嘴也歪了，眼也歪了，那么最后他就是歪，嘴也是歪的。因此，这个没有能力者就是这样去做的话，是会有遭到损害的。然后也对。 종가리라 니바요네 너비선 그 완실린 척네 니바요 야로는 니바민 나요 카케데 참긴 고토고 비상나 손데 데 칸척나 요 손데스 常给阿仁波切就是有能力以后就是年位放在这个头顶上，而且收拾灌顶的。而亚洛就没有这个能力，把野货放在头顶上以后，最后嘴也歪了，眼也歪了。no也对。 等等的呢，因为你这些个这个投资个那这样才去投资开的，马他们那你把毛那投资一直啦，打完有个呢，个呢打完有个呢，公司个当面单啦拍的的个呢，严重黑不公巴这不是巴到呢，我出用，第啦娘娘用呢，大约单，这个第等个这个往下层嘛投用。 当时的单元呢，你们来做投元呢，各位呢，因此这样呢，他们是个的啊，他的
그냥 사지 다선 게 치고 내려고 침묵 잡자 진짜 또초 잡자 진짜 팀다 단점 나대 와칭 유튜브에서 렌텀들이 때마이나 까모인들이 为什么这样讲解？因为讲解就是说，刚才讲解到一些限地要挑衅，就是转为道用的。那么这个是必须要居住，就是见解，就是我的智慧，或者说般若木，就是已经得到直指的，或者说得到灌顶戒律清净的，而得到就是修持已经得到稳固的，已经居住这种能力的，就是可以去做，就是去这个就是108遍的这个是生全地或者是显地，那么此种是可以去的，而不居住能力是无法做到的。对，这但马文玩的让这人工的些的卡好研究年的马的些。就是不居住这种见解乱象的，就是说谎言就是这样去做，是不应该这样去做的。也对，팀다 소지 따라 나가무 팀다 뜻촌 좀 지엔다서 녜다 라마스들이 뜻촌 좀 나서 그 뜻촌 좀 떠나서 줬던 데데디겠는데 마치 팀 딸한테는 지금 말은 좀오지였지 좀오지 어떤지였지 뜻통용 대통령한테 어닝점다 한직 전투연섬 데데디 영식티디다서 영 아차나 동치거든 영식티 서서 와스티 저르다 고마요 데데 어동치 그다서 때 자가때 야라나 트레선데 땐 좀오다 디와스티 촌다르가 시잡티 마도 영 트스강 시잡티 마도 영 트르가 시잡티 마도 때때온데 참아와르도 다스탄데 샤죠데 뜻한데 뜻은 손딘다면다 그 노아튼도 요느리지 那么以前此处有一个就是修断法者，也是去这个石头岭去修断法，晚上去的。那么去了以后根本不是什么鬼神，因为天黑以后是一个若摩的呢，是根流、偏流就是最爱盯床人的一种偏流。那么就是走过来了，走过来以后就闭着眼睛又走过来了。那么当时就非常害怕，就开始跑。那么这个偏流因为爱盯床人就跟着来了以后，他用这个断法的那个缠的那个缠带就缠了一下，也无法挡住。最后用铃，也就是搭了他，也没有无法遮住。最后就把他撵到他的家中了。那么总之就在这个石头里，就是念诵晚上会显现很多相的。팀은 되지. 그냥 라마즈 냐그로나 팀 라마즈 레티세지였다. 라마트 여스. 되게 뜻은 좀 나서 되게 뜻은나서 쫓던 데디겐 되게 와스치티 잠나 딱스 카다 데타스. 잠나 딱스 카다. 어따트 지가 한티게 촌트리 엔티 삼다데 되게 짝만년 삼 소라타 라마로 소라타 되게 쫓다 corco son tendrim zanderis tagayan samsam yakshiti taso temara kablon das jabda di jabtitina tonda tagayan niksam dadati kanante niksam dadati yan sorata tendri chakmanyan sam tendri dadati yakshiti tande tere zachigos lama ngambaziyos nyechiwonende nyengambanendaziyos yahorzid tacho zana tasozid ngo kanangaraksi ditande ngo kanangaraksi dittazo tagchig maoz ordo chi ngo sijabda ngo marzi yitans timndanda zonjiyotar khuytandanda lantik noa chonchun dam natsudo nyansarutuna yonrin yotikon ndegdant yokon regdant maona panmaris 那么新农的一位上师也是去石头岭晚上去这个修断法。那么修持知识就是刚开始修持知识，那么就是后面就是有着老虎张着嘴。那么此时说这个是鬼神的幻化，不应该害怕，就是闭着眼睛开始祈祷。祈祷了以后有再看知识，完全就是好像口气都已经在靠近他了，就是张着嘴，又闭着眼睛又开始祈祷。那么祈祷知识，那么就是说这个上师就是胆子很大，尤其闭上眼睛祈祷知识，再看知识就已经靠近他，就张着嘴也开始吃的。那么胆子很大，就是你吃吧，就把头就撑过去以后根本不是什么老虎，就是出在一个石头上，最后就是说把头给撞破了。那么总之就是说会出现种种相的。
timda tchana tum dimda ke na kharji ne kharji yote tamchit rana yemberta mahi sartikinete jistak tamchit varchidate lin ngutubel lintam mar varchikin joner kona varchikin jonerin terta dat yogon resing chana batasin yan terang chot chig shagti varching to lingon cheche ya arjache ke chichi mechinizi arjik chersa tonum ze tchona so the same mi that chechiga matonsi 因此，这个呢，就是说，在这些区、这些现地或十多年知识就要显现混沌相的。那么，此等要认识自现，自现的话，一切障碍显现都会可以收取悉地的。如果无法做到，就是不居住这种见解相的话，有些汉人说，哦，这个悉地和障碍转为盗用，晚上就去十多年，最后第二天就会疯的。因此，这个不居住这种能力是无法做到的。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 de tamchidil zigba nida tomni ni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an chuba chibin solin juwa julvaraigo Marne bamwe